环球大乱线，深入世界最前线。我是董进桥，向全球各地收看我们节目的观众朋友问好，大家平安顺心。马上为您介绍这集的3位来宾。第一位是前立委孙大千，大家好；第二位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进桥好，各位朋友好；以及前海军舰长吕礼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刚才今天有3位来宾加入到我们今天非常丰富的讨论。那么第一个话题呢，还是要带大家持续来关注现在中东局势还有战火的最新发展。我们看到美国总统呢，他终于是不演了，承认了，说了什么呢？承认他想要夺取伊朗的石油啊。只不过伊朗这块硬骨头呢，比他当初想的还要更硬，所以不是那么好啃下去。那导致现在战争进入到第2个月了。那川普也承认呢，他确实有一些错估了伊朗的一些情势哦。奈何啊，这个石油真的太香了，川普还是受不了，就是想要夺取伊朗的石油。所以呢，现在正在部署的就可能是我们之后会看到的这个派兵来出阵的地面战，因为想要点名抢占哈格岛这一座承载了伊朗90%石油出口的一个经济命门哦。那在今年2026年的年初，我们看到了美国对委内瑞拉的做法，就是直接深入到你的领地去绑架你的总统，然后接着控制国家的石油。那么对伊朗也会要如法炮制吗？我们来看一下，哈格岛其实并没有想象的那么好处理哦，因为它其实现在大家都已经知道美军对它虎视眈眈。那一直以来，美国都很擅长用这个所谓的政权斩首加上经济控制的这样的组合拳。那最近呢，美国就调来了这个海军陆战队的远征队也好啦，还有包括了空降师等等，就是在酝酿一个夺岛的石油战。不过伊朗也不傻，他肯定会知道说你有这样的想法，美国想要夺岛，并且打通这个海峡通行。如果这条任督二脉真的被他打通的话，会被美国之后呢胆子就变得更大了，因为反正我夺下了伊朗的石油，我可以用敌人卖油的钱继续养我美军现在庞大的一个军需费。这个是不是现在川普心里想着一个最棒的剧本？我们先请教大权委员。对啊，对川普来讲哦，他眼中会让他闪闪发光的，不外乎是这2样东西嘛。第一个就是钱哦，所以想尽办法从世界各国来扒皮哦，来压榨，那么希望收进更多的钱。然后第2个呢，他特别爱的哦，就是石油。你不觉得川普对石油有一种那种莫名的那种痴狂吗？对，所以你听到川普在讲的，他反对这个有全球暖化的概念，他主张就是要挖油。他曾经说过 drill， 就是要大家继续挖更多的油出来哦。所以川普这个人对于石油有这种莫名的痴迷，在这种情况之下，他当然有他自己的盘算。所以外界其实当时看到的就是这一场的这个伊朗战争，川普真正要拿的是什么？川普真正要拿的是石油。他从委内瑞拉那边拿到了委内瑞拉的石油，接下来他如果再掌控了伊朗的石油，然后呢，他下一步如果再裂解中国大陆跟俄罗斯的关系，切断了这个中俄之间的这个石油的往来，那么他就彻底的孤立了中国。对川普来讲，他这盘大棋真正最后的目标是中国，只是他现在采取远交近攻的政策，他在现阶段没有办法打倒中国，所以他用了各种办法让中国大陆能够放松戒心，然后他一刀一刀的切掉来自于中国大陆的外援哦。但是这样的盘算是不是能够做得到？我是高度的存疑啊。那么因为大家现在都在讲哈格岛。这哈格岛不是这么容易拿下来的，就拿下哈格岛就拿下伊朗的石油吗？这是第一个问题。当然不是啊，哈格岛是一个主要的石油的出口的港口，没错，它不是在那个岛上产了全伊朗的石油，这是完全是2件事哦。你现在拿下了哈格岛，顶多把那里头储油槽的油这个收刮殆尽。可是真正伊朗产石油的不在那个岛上，还是在内陆里。所以如果你不打地面战争，你不全面占领伊朗，你怎么可能拿下伊朗的石油呢？然后第2个，你现在要打哈格岛这么好打吗？就原本川普在那边这个兴高采烈告诉大家说，这个美国的这个空军的优势哦，所以轰炸了哈格岛。然后呢，他还在讲哦，他说他没有炸那个石油的设施，但是他把机场的跑道给炸断了。我觉得这就是一个最蠢的事情哦。你看到那个美国的这些前 CIA 或者是美国前的这些军事官员在网络视频上怎么讲？他说再笨也不用去炸那个跑道啊，因为伊朗已经没有空军了，你炸这个跑道只是接下来你的补给会有困难。如果你真的要拿下哈格岛，你 C 这个17根本没有办法降落，你必须要用 C13洞比较短的跑道来降落了。那你更不要讲说好，我现在派部队进去，你派部队从哪进呢？从赫姆兹海峡吗？那你就当靶子被打。那你要绕过赫姆兹海峡，从地面走，
那你就要经过这个波斯湾国家哦。波斯湾这些国家敢不敢让你的部队经过他们？就是现在伊朗已经扬言了，就是如果一旦大家要鱼死网破，波斯湾国家最恐怖的2个重要的命脉，一个是它的石油生产设施，另外一个是它的海水淡化厂哦。那么波斯湾国家如果真的要敢跟伊朗来鱼死网破的话，那么他们马上就要受到严重的打击了。对，那我们退一万步讲，好了，你真的占领了哈格岛，那又怎样？你没有荷姆兹海峡，你占了哈格岛，你能出得来吗？你占了哈格岛，这个哈格岛离伊朗的本土是非常近的，所以你占了哈格岛，你的这些部队就像现在伊朗的这些指挥官讲的嘛，我就要等着烈火把你吞噬掉，我就等着你当靶子进入哈格岛来。所以我觉得这个川普当然有很多他天真浪漫的想法哦，但是如果真的要付诸实现哦，恐怕并没有那么简单了。是。好，大仙委员刚刚帮我们分析了，确实哦，哈格岛虽然上面是这个石油出口，有非常多掌握伊朗经济命脉，但是刚刚的分析指出哦，美国拿下哈格岛呢，后续还有非常多，不管是防守也好，打通海峡也好，真的还有很多的难关要做。那伊朗当然也知道这件事情，面对现在来者不善的美军拦止哈格岛的这个意图愈发的浓烈。伊朗的武装部队也表示呢，波斯湾的鲨鱼啊正在等待美军哦。这句话听起来非常的冷酷，但背后的军事现实啊也是很残酷。因为五角大厦很头痛啊，不是说不能登陆哦，而是登陆之后你夺岛之后你要怎么活下来哦？因为你就成了靶子嘛。就像委员说的，哈格岛的地形我们都知道非常的易攻，但是难守。那么一旦美军登岛，招呼他的可能就是伊朗的岸基导弹、无人机群、小型快艇这样火力的交织网。这也是为什么不少的军事的评论都认为呢，这场登岛作战的风险跟报酬比是非常非常低的。因为你石油的资源固然好，但是美国大兵的命也是很贵的啊。那这可能会成为一场美军一旦投入就变成了一场绞肉机的战役吗？伊朗不怕你来，请君勿忘，欢迎你赶快来哦。这个行动的关键指标，我们有哪些指标可以看？舰长。我们先来看啊，第一个指标，也就是地理的部分啊。我们来看整个伊朗啊，那除了北边这个美军根本没有办法插手之外啊，我们看南边其实也是如此。唯一可以登陆的，比较容易的，也就哈尔格岛以及霍姆兹海峡这2个部分。那对于哈尔格岛呢，那其实它不是一帆风顺，一直都是在伊朗手中，从来没有出过事的。其实，在1982年到1986年的这个期间，两伊战争的时候，伊朗就曾经将这个哈尔格岛那个沦陷过，也就是伊拉克来占领过这个地方。他来占领过这个地方，但是呢，后来就诚如刚刚大邱委员以及主持人所讲到的，其实这是一个易攻难守的一个地形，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张图。那刚刚讲到被攻击的跑道就是在这一块，然后它储油的地方在这一块，甚至我个人的研判，根本伊朗就开了一个空城计给美军，然后你上来什么都没有。当你什么都没有的时候，你后续的部队会源源不绝的上到哈尔格岛的时候，然后弹道飞弹、无人机就来了。那个时候你跑都没有地方跑。这个就是我们讲到说，美国其实它还没有从过去的这种1991年的这一种波湾战争的这种作战形态，也就是精确打击的形态，那个换到现在的这一种无人机或者是这一种弹道飞弹的这种攻击方式。那至于说霍姆兹海峡的部分啊，霍姆兹海峡的部分，非常多的专家研判啊，其实他们没有想要整个打下来，他只是要这么一块地方，就好像我们看到这个直布罗陀海峡一样，由北端是由英国来掌握，他们也想美国也想做这件事情。但是有这么简单吗？这个也就是我们之前看到中央司令部为什么要去在轰炸这一块的主要的部分，也就是其实他已经在帮美军开路了，也就是所有的地下工事，他现在都认为他摧毁了，可是通常最糟糕的就是他以为他摧毁了，但是没摧毁。那而且我们现在看到之前大家在讲的，也就是有关于82的空降师，其实现在我们不知道他到底在哪里，他有可能在沙烏地，也有可能在这一个伊拉克，但是他实际上已经到了。那美军到底有没有这个决心要
大打一仗呢？对其实有，为什么？因为他的预备队都来了。他的预备队，也就是全师号的这个2栖待命支队，这个2栖待命支队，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时间呢，是在3月中旬，它才从圣地亚哥出发。那也就是，如果我们来算27天到30天左右的时间来看的话，它大概也就在4月中旬会到。但是我们这样子看这个兵力啊，大家看前面有个迪利波里号。但是迪利波里号它带着一艘，也就是新奥尔良号的这个2栖运输舰，可是大家会觉得这样很薄弱啊。那其实后来美国根本不告诉我们这件事情，也就是我们看到这一艘啊，就是他们的远征机动基地舰这艘船。8万吨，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一个，无论是迪利波里号或者是全师号，它也不过才4万5千吨。它在3月23号已经穿越过这个新加坡海峡，进入马六甲海峡了。那如果加上这一艘船来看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它就已经是一个完整的两栖打击的一个编队了。那也就是说。这些兵力加一加哦，那其实美国还在做另外一种想象。如果我们来看，周六的这一个华尔街日报的话啊，他特别告诉我们，他们还想要再派17000名的美军。那也就是说有很多人的研判就是这些其实都是佯攻，其实我只是吓唬。那但是不是？为什么？因为这些人。美国大兵一出动，吃喝拉撒都非常贵的。他们在1991年波湾战争的时候，最前端可以喝到冰的可口可乐。你想到那一个他们的后勤补给有多沉重？那这个也就是我们讲到说，当他们的大军都已经出动的时候，意思也就是势在必行。川普已经动心起念了。是，好，刚刚舰长帮我们很完整的分析哦。现在看美军的后勤跟他们的动作，确实哦。即便哈格岛投入可能是一场绞肉机，但是川普总统或许认为这场事情已经势在必行。我们节目也会持续为大家关注现在的最新状况。那么这一场战争现在已经不只是梅以的对决了，你背后往后看，也是一场宗教圣战乃至地缘政治的暗流涌动。为什么？因为当伊朗的前最高领袖哈米尼逝世之后呢，他的儿子现在是子从父业，也接任最高领袖，就是这位穆吉塔巴。那穆吉塔巴他持续躲在幕后，没有公开现身，但最近他的一封感谢信引起了大家的关注。写给谁的？写给伊拉克什叶派的大阿亚图拉，叫做西斯尼塔。他感谢伊拉克人民呢，在对美国还有以色列的战争中提供了支持，但是支持是什么？具体的做法是什么？都没有讲。但现在伊朗的最高领袖公开对伊拉克表达感谢，这就有点微妙，因为我们知道伊拉克在名义上是美国、是美军的盟友啊，境内甚至还有美军的基地啊。不过，当什叶派的大本营，也就是伊朗神权政府存亡之际，如果抛出这个信仰号召之下，伊拉克是否会成为伊朗某种程度的大后方补给呢？这个我们不知道。但是从这封信，还有2位这种什叶派高阶人士的互通有无，里面是不是有什么猫腻？还是说穆吉塔巴此刻把伊拉克给端上台面，他在打什么样的一个政治的操作跟用意为何？杨老师，我觉得有几个因素了哈。第一个是宗教上，伊朗还是一个神权体制。对，那穆吉塔巴，他一方面是哈梅尼的儿子，另外一方面他是中级教士，也就是中等、中级的教士，他并不是应该在伊朗他的规定以及习惯上要成为大阿亚图拉，也就是所谓的这个最高等的这个教士，你才能有机会被选为最高领袖。哈梅尼其实本来在做伊朗总统的时候，1990年的时候，当何梅尼过去的时候，哈梅尼也不是最高教士啊。是。那后来是经过一个就是升级之后呢，把他同时升为最高教士。那现在穆吉塔巴不太可能这个时候升了最高教士吧？他才56岁，刚上任，他的经历也很清楚。所以呢，这个去把就是在伊拉克的这一位什叶派的最重要的最高教士，这个西斯塔尼哈，等于是感谢他，因为他等于是认可他、支持他。我觉得这个是在内部统治合法性上哈一个很重要的基础。那这也显示一个什么问题呢？
也就是说，他现在在内部的治理上，可能需要在神权跟宗教上需要伊拉克这位最高领袖最高就是教士他的支持，但是也表示说，目前可能神权政府的稳定性其实没有那么的严重，没有那么的严重，只不过是人需要一些合法性而已，代表说他的实际掌控，我觉得已经巩固下来。第二个呢，当然整个伊拉克的人民里面60%是什叶派。对，以前海珊统治的时候，海珊是少数的逊尼派。海珊用威胁，然后利诱，然后呢买通，的方式呢去掌控整个大多数60%以上是什叶派的伊拉克人民。他最常用的就是那个 Toyota 的那个 SUV， 就是送，因为整个伊拉克的地形是平的，跟伊朗不一样，伊朗是高山高原，对，伊拉克都是平的，然后这个沙漠很多，所以那个 Toyota 的那个丰田的 SUV， 哇，他就是看着后勤保养便宜啊，看着这个一些部落的领袖他就送，因此呢，这一招蛮有用的，但是后来被美国抓走了，美国打了伊拉克战争。所以现在的伊拉克政府虽然是美国某种程度的背后操控，但是政府本身呢，其实经常跟美国有唱反调，因为他都是什叶派人，因为他也是选举产生哈。那我觉得第三个原因呢，就是也蛮关键的，在伊拉克跟伊朗中间有个库德族，那库德族在伊朗的西部这边有900万，在伊拉克这边大概有1200万，但是彼此之间还不太合，但是现在这个问题是，美国会不会透过库德族对伊朗进行所谓的地面战争或代理战争？是。那这个时候呢，如果伊拉克境内的库德族，伊拉克政府本身有所牵制的话，那这个对于在伊朗境内的900万库德族的这个行动就会有一些影响。了解哈，所以这个虽然库德族在一开始也表态这个老美的战争我们不要去执行，但是现在如果有宗教这些大佬们来出话的话，这两边边界的这些库德族会不会成为之后地面战的一些变数我们也有待持续观察。好，待会我们要继续讨论的是美军大名鼎鼎的空中之眼E3预警机被打烂了，那透露了美军的防御体系出现了什么问题？还有荷姆兹海峡跟曼德海峡有没有可能被双线封锁呢？如果真的封锁的话，哇，全球的能源跟经贸它将面临多严峻的考验？会不会变成美军倒数测计时的一个倒数？因为美国的无王日抗议现在越烧越大。稍后回来，我们有更多的精辟观点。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第二环节节目呢，我们要持续讨论中东战争的一些军武话题伊朗现在他们低成本高消耗的这个战术呢，还有无人机密集的攻势还在持续，而且日前还真的打到了一尾大鱼我们来看看这些被美军被袭击的地点包括了沙烏地阿拉伯的这个苏尔坦王子空军基地，还有阿曼的沙拉拉港外海的美军后勤舰艇，现在都被战火给覆盖。那最惨烈，然后吸引媒体关注的，就是这个可以看到被打到都已经腰斩的这一架飞机大名鼎鼎空中之眼E3预警机被炸到腰斩，而且它的受损严重，有超过10名的美军因此受伤。那除此这个表格之外，其实还有很多的美军单位也都或多或少受到影响。好，这个E3预警机是一个什么样的存在呢？我们来看，有一位前 F-16的军官他就比喻过这台飞机，说在战争的时候呢，E3预警机就像是旗手，而他们这些战斗机的操作人员跟负责打击的这些战斗机群呢，就是棋子。可见E3呢在空中战力这个维持整个调兵潜降扮演他们看这个整个空中环节跟视野非常重要的一个工具。这么重要的昂贵的飞机都被打烂了，还有刚刚说的舰艇被打啦，基地被穿透等等。我们看到伊朗现在的战术，还有他们的飞弹击中的成功率是越来越高了，也开始突破了美军防空体系，造成杀伤。那这个关键点是什么？为什么在前面1个月我们看到伊朗出动了很多飞弹，但是作用并没有好，但是进入到第2个月，他们现在成功率在提升了，发现了什么开窍的地方？舰长。我们如果说看到现在这个
美军或者是以色列攻击伊朗的状况约略是如此，也就是我们看到这在伊朗上面的一点一点呢，也就是美军跟以色列的攻击。那但是呢，我们看到其他的红点的部分呢，也就是伊朗对于这些波斯湾周边的国家，以及对于以色列的攻击。那我们在这里面呢，其实可以看一个重点啊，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在第一时间看到的都是预警机以及萨德之眼被攻击？因为其实这个美军当初的设计啊，也就是在这个波斯湾的国家以及前往这个以色列飞行的路上面有非常多的雷达，每一个蓝色的圈圈都是一种雷达，但是这些雷达慢慢的都已经被破坏了。那当被破坏了之后，也就是它没有预警的来源，那也就只能靠预警机了。那靠预警机呢，其实预警机它有非常多的功能啊，但是我们这次看到的，也就是在之前它停在这个位置，但是我们如果看它这一个残骸的话，我们就会看到，其实它应该是从它的右侧直接有一架无人机这样子破坏的，所以把它整个几乎都打断了。这个是什么原因？也就是美国的顺风球打多了，然后他认为呢，伊朗不是个对手，他停在这一个沙烏地阿拉伯的这个苏丹王子基地应该是安全的，但是事实不是如此啊。我们来看，对于美军来讲，美军的教范写得非常清楚啊，他的敏捷作战部署里面讲到说，其实他的机动就是必须要能够增强它的灵活性，而且最重要的是优先考虑它的一个机动性，以及它要能够保护它的安全。可是现在他们都完全的停在这个机坪上面，就是没有顾到它的安全。那至于说现在他们对于整个波斯湾，就像我们刚刚讲到哈尔格岛或者是霍姆兹海峡，其实他们靠的就是这一些预警机，能够提供这个有关于他们要攻击的，无论是哈尔克岛或者是这一个霍姆兹海峡，就是这一些作为一种预警之用。但是其实我们坦白的讲，这些预警机呢，它对于这一个我们讲到无人机比较能够有效征收，而且预警机其实在现代战争中真正重要的是什么？其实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节点。我们一直讲 data link， 或者是讲说 A 射 B 岛或 data link 的重要的节点，也就是预警机啊。那预警机提供的，也就是对于目标的位置，然后才能够指挥这些载空机去打。那但是如果说它没有办法有效的进行预警，那就像现在有人说没关系嘛，只被打了一架E3嘛，可以到那个沙漠坟场里面，因为美国其实它有封存非常多架，你可以继续捡回来，这真是大错特错。为什么？因为拖回来之后，他们最起码要进行半年到8个月以上的时间进行解封，然后重新的检查各种线路，然后配装新的发动机这一些。那问题是我们现在看到的伊拉克，那这个战场等得了半年到8个月吗？如果打了半年到8个月，那美国惨了，那就证明他一脚踩到泥淖里面去。所以这件事情是一个起点，但是呢，他告诉了大家一件事情。那我们来看 Foreign Affairs， 他早就提出一件事情，就是美国没有为未来的战争做好准备。这个战争呢，其实他讲到的，也就是有关于无人机的部分。那他现在没有办法做有效的预警。其实无人机最重要的并不是攻击，因为攻击无人机是一件相对比较简单的事情。无人机最困难的就是预警。你要知道它的存在，那通常我们看来看去，大家都不知道无人机来了，然后就被无人机打中了。所以其实如何有效的扫描整个频谱，那得知无人机即将到达，然后动员所有的火炮或者是短程飞弹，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可是美国还没想通这一点。是，好，这一次伊朗的攻击呢，成功打掉了一台E3空中之眼，但更可怕的可能还在后面，因为美军他们原本是信誓旦旦啊，包含刚开战的第1周、第2周，他们宣称啊，透过了卫星图资加上远程导弹的精准打击呢，是摧毁了伊朗的导弹能力。
但实际上，随着战争的推进，我们看到伊朗的远程威胁呢，根本就还没有被打趴，包含它远到这个特拉维夫。以色列的土地，它也都可以持续有效打击。那路透社更揭露，美军的情报人士就透露呢，只能确定现在美军可能摧毁伊朗的这个武器库，应该说这个导弹库大概只有1/3的量，代表他们还有2/3可以用。而且伊朗的地下飞弹隧道城市还是大致完好的。这个隧道飞弹是地下城市是什么东西？我们带大家来认识一下。所谓的地下飞弹隧道城市，它的特征呢，就是其实是挖一个等于是一个战争库啊，它的深度可以达到500公尺，然后里面有铁路运输四通八达的，而且必要的时候呢，可以持续发射导弹。万一受到什么影响，它可以在48小时，也就是2天内来修复它的出入口。所以呢，只要这个东西一时没有被摧毁，伊朗就一直拥有一个可以不断发射的一个火力引擎，这样子对整个中东国家、以色列还有美军来造成威胁。所以请教杨老师现在有越来越多的资讯告诉我们呢，美军他们当初以为确实是削弱了伊朗，但感觉现在伊朗受到的好像只是一些表面伤真正埋藏在地底下还没有到这个伤筋动骨的程度，而且反击我们看到现在是越打越准了。所以你觉得战争进入到第2个月来说，这个风向有没有开始有点转变？这个风向啊，这个画风啊，其实已经转变，好像伊朗的反击越来越多，然后呢越来越准，以及造成了美国的打击越来越严重。你看，像E3预警机，美国才16架预警机，那这里面有好多架事实上已经不能用了。那现在在中东地区，它调了6架过来，那1架被打掉，那其他将来整个战斗机起航进行加油好了。因为它中间一定要加油，对，那中间这些加油机以及战斗机的这个安全，在过程当中都要靠预警机，所以美国的问题是第一点，它到底这个战略目标是什么？打这场仗，这根本没有，不断的在变。这场仗其实根本不是美国想要去打的，而是川普在最后一个时间点被就是纳坦雅胡所说服，可以有一个机会。一次把哈梅尼跟伊朗成全政府的高层都给斩首，那成全政府应该就瓦解了。对，所以这个瓦解没有发生，所以然后呢再继续的做轰炸，那轰炸到目前为止将近1500到3000人的死亡，2万人的受伤。美国自己公布超过11000个目标被攻击，他已经出动起码8000架次的战斗机。100艘伊朗的船舰被打沉，但是战争的前3天，英国的首相就说，胜利不会从空中轰炸得到的。所以这就问题是，那你接下来呢？那所以伊朗其实他大概撑过了这一段，伊朗也停电，经济也受影响，网络也整个停了，到现在为止将近30天。所以他的受到的这个打击当然很大，可是国家的存亡还是能够延续下去。那因此，美国接下来它是不是只有地面战争才能够去达成，比如说政权移转的这个目标？那我们现在看到整个方向军事的准备上似乎越来越如此。那甚至川普已经开始在准备一些理由，比如说石油啊等等之类的。可是他给的时间点也是到4月7号早上8点台北时间。所以这样子的一个时间，在这个之前，它就会地面战争吗？还是之后它才会地面战争？那双方是不是有可能透过巴基斯坦能够坐下来谈？那我觉得这个变数还很多。双方现在都在采取了一种叫做战争边缘、相互保证毁灭，然后呢对等报复的方式，看谁先转弯，看谁先退让。但我们可以确定一点，就是这场战争继续打下去，对美以来说呢，绝对是不利的一方。因为现在美国国内的舆论已经烧起来认为说，为什么要牺牲我美国的好男儿好女儿，去打一场不属于我们的战争啊？去打别人的战争？那别人就是刚才杨老师有提到的，就是以色列还有总理纳坦雅胡嘛。那而且伊朗呢，还可能继续撑下去。为什么？底气来自哪里？就来自中国跟俄罗斯2大助力的输血。怎么说？现在美联社有消息传出，俄罗斯正把一批升级版的无人机要送往伊朗。那路透这边也指出，中国的晶片代表中芯国际他们正向伊朗军方提供晶片制造的设备，来强化伊朗的军事自主力量。好，委员，我想问好，现在
光是伊朗一个来力抗美以，甚至是中东石油国都已经打成这样。如果后面有中俄联手，我不出人好，但是我出力来提供一些战争后勤来帮伊朗撑腰。那美国在被困在这个持久战里面，拖越久越不利。然后我们看到整个中俄两大全球军工势力的加入，会不会成为这个 World War III 一个导火索的点燃风险？我觉得怕说这种虽然不是直接帮助你，但是间接帮助你，会让整个全球的体系格局又改变。对，我想会不会变成第3次世界大战？现在言之过早啊。但是如果美国真的像刚才这个舰长是专家提到的，说已经准备要打地面战了，那么我觉得这就是美国自己敲响了丧钟了。那么我本来还怕美国不打地面战的，因为他打了地面战，他就陷入了另外一场越战了。就对美国来讲，他还撑得住吗？他2011年的时候，他的国债只有多少呢？只有14兆。14，经过15年，到2026年，他的国债已经到39兆了。接下来他再打一场像越战这样的一个无穷无尽的战争，美国就一定被拖垮。就是美国的国力，当时越战是一个关键嘛，就一场越战就把美国当时从全球独强的这个货币金融体系开始不断的往下拉了。他如果接着再打地面战争，那就是绞肉机啊。那么美国在这个战场上不晓得要再投入多少的兵力啊、财力、这个军力在这里了。那么当然，你说中俄怎么可能会就袖手旁观呢？这是一个唇亡齿寒的关系。就伊朗对于中国大陆、对俄罗斯来说都有非常重要的意义。你姑且先不要讲了，对中国大陆来讲，它的中欧班列是经过伊朗的。那么这个对中国大陆来讲，它不可能坐视伊朗被美国掌控住的。那么你再看说，事实上在整个的过程当中，其实中俄对于伊朗采取的援助，其实有3个不同的层面哦。我觉得中美俄现在在全球在下一盘大棋，这个棋盘不是只有在伊朗，所以在伊朗的这个战局里头，中俄做了它应该有的援助，比如说刚才这个舰长都提到了嘛，这种不对称战争最重要就是无人机了哦。那么无人机只要用不完、打不光。好，那这场战争就可以无穷无尽的打下去哦。那么，除非今天美国把整个这个伊朗全部都占领了，那要花好长的时间哦。那再来就是飞弹了。那么对于飞弹的这个制作，伊朗也许没问题，可是晶片的来源呢？所以如果中芯国际愿意提供晶片，那么你接下来对于伊朗这种不对称战争的飞弹跟无人机，它可以源源不绝的补充，那么这场战争就打得无穷无尽了。第二个哦，其实大家都没有注意到一点，中国跟俄罗斯最近在积极援助古巴，就是俄罗斯已经送了一个这个邮轮的船哦，这个大概这2天吧，就会在进驻了这个古巴的哈瓦那港口了。那么就是为了要援助古巴现在的这个能源石油断供的这个危机。而中国大陆更狠啊，中国大陆送了一船的这个大米，接着又送了一大堆太阳能板哦，还有储能设施到古巴。就是没关系，古巴的石油就算不够，我还有太阳能板哦，我帮你做这个太阳能的发电站，然后我还有储能设备。那么显然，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做这件事情，就是在美国的后院插旗子啊！我就在你后院点火，就大家在下一盘大棋。中国大陆跟俄罗斯要援助伊朗的方法有太多了，围魏救赵就是其中一种哦。3月25日，大家可能没有注意到，白俄罗斯的总统卢卡申科去访问了北韩，对。他跟北韩达成了战略合作伙伴的关系啊，双方在各个层面上都决定全面的合作。所以，当白俄罗斯、俄罗斯、北韩加在一起，再加上他们最近又结合了缅甸跟伊朗，他们说他们要建立一个全球新安全框架了。那么这样的一些操作，都是在这个为美国制造更大的压力。所以美国接下来如果他在伊朗发动地面战，那么他根本就无暇去顾及什么古巴、顾及其他的战场了。那么现在就是美国自己要抉择的时刻了。但是我还是很开心的听到刚才舰长的分析，说地面战会开打，那么美国就完了。是哇，这个万一地面战在打，然后刚才我们提到背后中俄这些大佬，整个反美复仇者联盟一旦集结起来，哇，那美国可能真的没有办法从这场战争中这么轻易的抽身出去，要付出非常惨痛的代价。好，稍后回来我们要继续探讨的是海峡的要事。荷姆兹海峡现在被封锁还不够吗？如果再加上一个曼德海峡，全球的能源经贸真的是剉咧蛋。还有以色列引以为傲的3层防空体系，现在要被打穿了吗？越来越多的战火都指向伊朗，更多的高命中率的袭击，可能之后会接续到来。我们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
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环球大战线，我们节目要持续讨论中东的战场，除了美伊之外呢，还有另外一个重要的参战国以色列，它的执念，我们现在来看到。面对伊朗以及他所扶植的这些势力，哈马斯、真主党、胡塞等组织啊，以色列跟美国一样不一样，他没有要跟你谈和，他就是要跟你死磕到底，把所有的敌人铲除就对了。但同时，以色列面临的问题是什么？就是他引以为傲的防空体系，3成的防空体系，现在面对比较大的危险。因为伊朗的飞弹命中率在1个月内呢，战争进入到第2个月，现在是翻倍成长的，包括了铁穹。负责拦截短程的大卫投石所，还有箭矢，就是在不同的这个高度、不同的层次面呢，来覆盖、保卫这个以色列的整个国土的安全哦。但是现在敌人的这些攻击，越来越可以洞穿以色列的这3层防空体系，让他们应接不暇。我们看到，包括了也门的青年运动也正式参战了，向以色列发射了弹道飞弹，而且这不是巧合啊，不是忽然说啊，我响应这个什叶派的号召，我就出来打，而是看准了这个 timing。他们出动的是一个精密的一个体系围殴战。别看他们叫青年运动哦，其实这个组织拥有的武力啊还不小哦。你看它这些，光是什么流星啊、衍生型射程都是几千公里起跳的。所以虽然是青年运动的名称，但他们拥有的武器跟设备哦一点都不青涩哦。好，我们来看到了，那这个现在青年运动的武器库持续来加入伊朗，一起来对抗以色列。请问舰长，以色列现在树敌接二连三，并且有一个合纵连横的感觉，不管是从南北夹击，还是从这个围殴战来对以色列发动这个清算，你觉得以色列的防空体系很快还能顶得住吗？那以色列的防空体系啊，其实有7层。那刚刚静乔已经帮我们数了4层啊，也就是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的，最低的是铁穹，接下来是这个大卫投石，然后大卫投石的这个部分呢，也就300公里，接下来就是1000公里的箭矢2式跟2000公里的箭矢3式。其实这一种概念原来是完美的。那我们如果来看图片的话，这就是铁穹、大卫投石、箭矢2式跟箭矢3式。但是这是一个什么概念？这个是一个精确打击的概念。可是现在，这个伊朗他用的不是这个概念，所以是一个不对称的战争。他用的就是饱和攻击。那他用饱和攻击的时候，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一个4层，再加上美国的3层。对，美国到底有哪些？第一个，也就是我们讲到萨德也是300公里。那第二个就是爱国者，那其实还有一个，也就是以色列自己的，叫做 Iron， 就是铁树。铁树是什么？它其实雷射武器。对，雷射的。那这一个部分呢？但是大家一直都在看啊，就是胡塞组织到底什么时候会出手？结果最近出手了。他这一出手，大家着急了。为什么？因为现在我们看到的，也就是霍姆兹海峡这个部分呢，其实现在几乎已经走不通了。那当它走不通的时候，这个沙烏地阿拉伯就利用它的东西油管运到这个红海一侧来向外输出，它就要走南边的这一个曼德海峡。对。可是曼德海峡这里的最大的困难，也就是也门的胡塞组织。现在胡塞组织要出手了，那也就是未来这个曼德海峡能不能走，就是个大问题。如果它不能走，这个油价还会再向上翻。我们刚刚讲到这个，他取了很多的名字啊，其实他另外一种名字，也就是伊朗的，都是伊朗提供的。这个就是流星1、流星2、流星3。其实这一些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图凡啊，或者是巴勒斯坦1、巴勒斯坦2，也就是其实这个胡塞组织就是伊朗的代理人。那我们看到啊，其实现在最难打的，也就是这一个无人机的部分啊。这个无人机呢，其实大家认为它要怎么样发射？其实它的发射很简单啊，它就是用皮卡那个带着跑就好了。皮卡就这样子，它也不用高速，它自己所创造的浮力就可以让它起飞了。那当然也可以用弹射的，可是用我们刚刚讲的，用这种 Toyota 的这种皮卡，中东神车。对，然后但是呢，其实我们要知道这一个
所谓的见证者136，到底是哪一国研发？就是伊朗啊，伊朗输出到这一个俄罗斯之后，俄罗斯自己他又进行了改进，他又进行改进之后呢，也就飞得更远，也就是它最远呢可以飞到2500公里，比当初伊朗设计的还要远得多。而且现在还有另外一个问题，也就是俄罗斯把这个飞弹又卖回了伊朗，然后也就是伊朗他拿到的比他现有的射程以及弹头更重的这个无人机，其实这个对于以色列或者是对于各个美国基地来讲，都是一种无情的打击。没错。好，以色列我们都知道他们是这个犹太民族所组成的国家。那犹太民族有钱，善于经商，大家都知道。但现在对以色列来说，更紧迫的可能是人的问题啊。因为以色列的参谋总长萨米就公开承认，以色列军队现在已经是严重的兵力不足，再持续下去，可能他们会先从内部崩溃。此话一出呢，伊朗议长马上就应答，放话说：好，我们就是要加速看到你们以军的崩溃。而且说这个话也不是这个讨面子之争，只是呛下而已，而是他精准判断。那其实伊朗自己这样常年打下来，又受到轰炸，他也是这个急于要扩大征兵的，甚至都降低了对年轻志愿者的参军年龄哦。现在说你只要12岁，你就可以来参加这场圣战，也不管什么违反儿童权利公约之类的事情，反正先保留这个国家存亡再说。好，代理人战争也全面动员起来了。我们看到美国刚才我们谈了很多，是否要出兵打地面战与否，美国的决策是非常的小心，非常的谨慎。以色列方面压力也是越来越大。我们看到前面的1个月，这2个联军是打得风风水水、顺风顺水，但是进入到第2个月，开始有一点路遥知马力，开始有点辛苦，有点疲乏了。这个越来越多的隐忧，是不是已经感觉慢慢在浮现出来？委员，对啊，当然，其实对以色列来说，它不是没有受到打击，也没有受到伤害。只是在这场战争一开始哦，以色列就严格的控制新闻媒体的报道哦，所以不是每一个记者都可以到以色列去报道以色列的现况的，甚至以色列把自己的上面的公共卫星都关掉了，所以你想要透过卫星的空拍的这个相关的讯息去掌握以色列受创的情况，几乎很难得到。对，那么所以从这个各方的一些相关的讯息看起来，以色列当然受到很大的打击哦。那么其实以色列跟伊朗现在已经陷入了一个你死我活的状态了，就是彼此在这场战争当中，大家所设定的目标只有一个，就是把对方打死。对，因为他知道如果对方没打死，接下来就是野火烧不尽，春风吹又生啦，过几年要继续再打的哦。所以以色列绝对不会放手的，哪怕美国不断的在讲要延长5天、延长10几天，没有用。以色列的攻击每天都在攻击啊，扩大攻击，全面攻击，他就是怕美国忽然抽手了，他没把伊朗打死，所以趁现在美国还没抽手之前，拼了老命在打。那对伊朗来说也是如此啊，伊朗如果不把以色列轰平哦，那么对伊朗来讲，它不是伊朗的问题了，还包含黎巴嫩真主党，还包含也门胡塞武装组织，还包含巴勒斯坦建国的问题，这些问题其实都是伊朗的。希望在这场战争当中能够彻底得到解决的，所以伊朗不断的强调说这场战争它的目的是什么？把美国赶出中东，然后让以色列从此把以色列打趴。其实如果大家仔细看一下中东这个局，真正的乱源是谁？是以色列。以色列如果好好的让巴勒斯坦建国，他不要去屠杀加沙，他不要在屯垦区去修理这个约旦河西岸的这些巴勒斯坦的这些居民来说的话，那么没有真主党啊，真主党没有理由要打他的，胡塞武装组织也不用惹到他的，所以其实这些东西都是针对以色列，而最主要的原因都是针对巴勒斯坦的这个问题嘛。所以其实我看到这一点哦，你会觉得这个中东的这些国家很没用哦，就明明都是回教徒，那么当巴勒斯坦这群人在被修理、被屠杀、被这个种族灭绝的时候，你这些阿拉伯国家到底在干什么啦？哦，那么你们跟美国站在一起，你们享乐过好日子，这个吃香喝辣的。但是真正在这里作战的，你最后看到的是谁？看到的是伊朗，看到的是真主党，看到的是这个胡塞武装组织哦。这世界上有恐怖分子总是有道理的，就是在这几年里头，我们终于应该领悟到一个状况了。大家以前觉得说恐怖分子从天上掉下来的坏蛋，可接下来你会发现说，为什么会变成恐怖分子呢？他终于有他的道理，这个仇恨是怎么存在的？所以其实在这场战争里头，伊朗哦对以色列来说，他是不会手软的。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就是比谁先垮嘛。那我说过，伊朗跟以色列这个相比啊，
伊朗比以色列大，人比以色列多哦。那么，而且除非今天美国要打地面战，那么你说以色列要彻底打趴伊朗，几乎是件不可能的事情。还不要讲说它背后可能还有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做相关的支援了。所以，如果这场战争无穷无尽的打下去，如果美国真的抽手了，那就等着以色列被打趴吧。所以刚刚委员帮我们分析其实这场战争不要看忽然在2026年这样爆发起来，其实已经是前几年，包括以色列、包括巴勒斯坦，在加萨这样政局下累积的新仇旧恨，在今年一次又再算清楚而已。好，另外全世界的能源跟航运贸易的真正大旗，我们也要聚焦到海上，因为现在两大的这个海运咽喉都拉警报了，包括北边的荷姆兹海峡，包括南边的红海入口的曼德海峡，现在都可能受到这个青年运动已经扬言我们要加大了封锁。我相信这已经不但是全球能源，包括美国、包括以色列的痛点，是全世界的消费者，包含我们桌上4位都已经感受到，大家现在去加油，这个油钱都变贵了。所以如果伊朗这两大咽喉都被伊朗拿来做威胁，然后施压美国跟以色列，我们有观察到会不会有更多的势力开始不满，跳出来跟美国还有以色列说，收手吧阿祖，不要再搞下去了，真的已经世界大乱了。老师觉得美以真的会就此退步吗？我觉得美国跟伊朗之间的这种对立现在看起来在步步升高。对，还在升高。那尤其是在赫姆兹跟曼德这两个，你刚刚提到的，就是说两大咽喉其实也的的确确，它一个是占控了20%的油跟天然气，另外一个是。你如果要绕到非洲的好望角，大概要多10天到14天的航程，所以时间以及金钱这个是一大影响。但是呢，美国跟以色列对伊朗，他现在如果停下来的话，以色列能确保他未来自己本身的安全吗？尤其是内塔尼亚胡，他根本就是挑起这场战争的这个始作俑者，他可能就会因此下台，他的小孩就必须要结婚了。因为他的小孩已经2次结婚被延后，都是他的战争所造成的这个延后。那川普呢？他能够真的如此不尴尬的去把这个战争停下来吗？那我觉得其实他不会那么的就放手的。因此，你看到对全球的这个冲击就取决于这2个人，我就搞不清楚了。川普现在到底的想法是，他觉得赢了战争就赢得选举吗？还赢了战争就能取得石油吗？还是说赢了战争，他说这个女婿的基金就可以募到更多的钱吗？现在整个美国这个帝国，基本上这次的战争就像是1956年的苏伊士运河战争一样，那是英国走下霸权的舞台的最关键的里程碑。就是苏伊士运河被占，英国拿不回来，最后美国反对他对埃及用武。这场伊朗战争的话，如果持续再打下去，就是美国的苏伊士运河战争，也就是他的这个帝国开始走向衰退的一个里程碑。整个美国的所有的任何方面的机制没有办法去阻止川普，如果继续打地面战争的话，其实这整个帝国的相关的机构跟所有的相关的这些从媒体到政党到法律，其实都可能会被川普带向帝国瓦解的方向。是，好，谢谢杨老师的分析。确实，美国在1战、2战累积出来的庞大筹码，建立起了这个家业，会不会就在这场不必要的中东战争而败光呢？我们要持续观察。待会视角要从中东战场回到美国本土了，有越来越多的美国人认为这场不必要的战争已经彻底的惹恼国内的情绪，将近1000万人走上街头，告诉你，美国不要国王，不要昏君 ，No King States。这个无王日有哪些话题？我们稍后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最后一节的环球大战线，我们刚刚讲了很多中东的议题，但现在要回到美国本土来看，上个周末有许多的美国民众呢，没有利用周末去这个放假享乐，而是走上街头，发起了一场无王日的示威游行就是抗议川普政府这个第2任期以来一系列的迷之操作，甚至不惜发动了一场美国人认为本该不需要去投入的战争，包括在欧洲、意大利、
伦敦、巴黎等许多大城市也都来一起响应。尤其是当美国前阵子出现了这个粗暴的 ICE 这样一个移民执法局非常粗暴的举动，再加上这场劳兵伤财的中东战争，老百姓现在更加的受不了，认为这个战争是你美国大人物决定的，但凭什么这个能源的价格、物价飞涨都是我们老百姓在买单呢？简单一句话，就是这场战争如果打得越大、打得越久，对于川普政权的期中选举，还有整个国会的布局都会更加的不利。所以，我们进入到2026年，看到川普第2任期以来他就是油门全开，不断的这个踩油门，然后干大事。但是干大事干了这么多，干到现在呢，这些因果轮回要反噬到他自己身上了吗？我们先请问委员来发表一下你的见解。对，我真的很替川普担心也替他捏一把冷汗。坦白讲，在我内心里，我是希望川普能够长久的掌权下去的那么这个，因为对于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大业是有很大的帮忙。但是现在情况看起来不太乐观不太乐观的原因是我只举几个讯息给大家分享就是最支持川普的就是福斯电台了吧？对，福斯电视台做出来的民调，这个结果都是反对出兵伊朗的打伊朗这场莫名其妙的战争，连福斯电视台他在前一段时间还挺住了说5-5波那么现在他都不得不把真实的民调反映出来，说他的民调结果都是这个多数的美国民众认为根本不应该打这场战争。是第二个讯息是什么呢？是川普自己家海湖庄园的那个选区，佛罗里达州第87选区的众议员改选，民主党赢了。这是跌破大家的眼镜的。佛州一向是共和党的大本营，更不要说海湖山庄园在的那个87选区是川普自己的选区，他家就住在那里。那个选区，这个川普所支持的候选人，共和党的都落败，民主党拿下来了。民主党在过去这段时间连续赢了12场啊。所以当然，在这个美国所有的预测说，如果这个趋势直接走下去的话，今年年底的这个期中选举，川普必然大败啊。然后呢，这个民主党可能会把众议员给拿回来了那么这都会对川普造成很大的冲击。那最近另外一件事情也反映出来，美国民众现在对川普这个另外的不满是什么呢？就是大家看到的那个纽约的拉瓜迪亚的机场的那个对撞事件就是一个加拿大航空的这个客机撞上了一辆消防车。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们搞 Dodge， 他们这个跟政党之间的斗争，所以呢导致到预算这个薪水发不出来，所以 TSA 根本没有足够的人力啊。美国航管的大夜班人力只有2个人，所以在那个情况之下，拉瓜迪亚这么频繁降落使用的机场只有2个夜班的航管人员，所以才会导致到这样的状况而且最近这段期间，如果大家有朋友在美国的，就知道说，美国所有的机场安检一团乱，乱到简直是惊人了。为什么？因为没有预算，没有薪水，所以 TSA 没有人员。然后川普还帮倒忙，他叫ICE的人去机场执行安检然后呢，最后机场的人说ICE不要来就算了，ICE来了还反帮倒忙这些东西都是美国民众现在深层的不满。那你更不要讲接下来的油价上涨、通货膨胀了。所以我真的很替这个川建国同志担忧啊。真的好，就像我刚刚帮我们分析很多，川普这一系列的操作，不管是出兵这个伊朗做外局的布局，还是在美国内部已经像个高压锅一样，整个压力都已经快顶不住了。对于共和党来说，绝对不是一个好消息，因为这个广播公司的一份统计就显示，这次期中选举前宣布退休的共和党议员也就是放弃争取连任的人数就已经高达36位了，感觉他们的政敌民主党感觉这真的什么事情都不要干就等着看共和党自己玩火自焚，然后他们的这个民意就往民主党这边来流向了。所以，姚老师你怎么看川普这样的举动，会不会现在一人毁全党的感觉在这里发生？现在看起来，在年底的期中选举共和党的选情不妙，尤其是在众议员的方面。目前我们看到36位共和党的众议员说不选了。不过这里面有20位其实是要去选州长跟其他的职位，不过也有很多的因素其实他也是不太想再待在华盛顿了，所以看看有没有别的职位可以去。那相对于共和党，民主党只有21位说不选，而里面2/3其实也都是要去选别的职位。美国的众议院总有435个议员那可是他每2年改选一次，这个在别的选举制度看不到的，因为2年的改选是表示说你选完了之后，可能就准备下一次选举了大邱委员最了解，你大概能够休息个半年，你接下来就准备下一场选举了。
然后他也一样也有初选呢、所以事实上在比较激烈的这个地方哈，这个对于这个选举而言，这个压力非常大。所以有些人其实是因为选举的压力，有些人因为又要奔波于在华盛顿，跟就是他的选区哦，那有些人现在是很清楚是受不了川普了啊，特别本来是很支持川普的那个 MAGA 的大将叫做这个 MT Green 啊，因为女性，对，那他就是因为倒不是因为目前伊朗战争，而是因为那个爱泼斯坦案哦，爱泼斯坦，川普就是不愿意讲话，是不愿意讲真话，那事实上违反了很多宗教支持，尤其在 MAGA 里面对于这个案子的一些不满，所以有些议员没有办法再帮他辩护下去，那只好说老娘不干了，我老子不干了。是了解。好，川普现在要担心的哦，除了可能很多的 MAGA 大将呢都要背弃他而去之外啊，国内的反弹声浪、民调上的打击，他还要小心他的人身安全。怎么说？因为现在有消息指出，伊朗或者是极端的什叶派可能会派出各种暗杀，因为《纽约时报》就掌握到资讯，可能有高达1000名的伊斯兰革命卫队的成员哦，现在潜伏在加拿大，挑准时机可能要这个渗透到美国内部进行一些攻击啊，或是捣乱，我们不知道，但要观察。另外，法国也在周末的凌晨发生了，在这个美国银行办事处前呢，有2名嫌犯，非常年轻的未成年啊，他们想来这个点燃这个燃烧弹来抗议，所以现在中东战火的愤怒影响到是全世界的什叶派，还有极端的穆斯林人士。现在大家都要开始让美国付出一些代价。好，伊朗针对美国的反击哦，或许刚刚我们谈了很多军武上的啊，不管是飞弹、导弹，乃至封锁海峡、经贸层面，甚至是现在让美国的社会安全网成本大增哦，因为要防止这个极端的穆斯林在美国做出更多的极端的事情。这会不会算是一种另类的不对称作战？我把你跟你的战争从战场上到社会各个层面都全方面来打起。舰长怎么看这场战争？如果我们看伊朗的这个经验的话，还是不要发动美国国内的恐怖战比较重要。为什么？免得美国啊，突然又团结起来了。哦，是对不对？那就当初911的那种，对那个时候，也就是当初他们对于伊朗的误判也是如此。是。那我们这边看到 No King Who is King？川普啊，川建国统治啊，那但是呢，其实我们如果看那个桥水避险基金，它的一个创办人达里欧，他写过一本书啊，叫做《变化中的世界秩序》。那他来谈一个国家的内部秩序的话，我们来看到，如果在这个第10点就是过分扩张，然后在第11点呢，就是失去竞争力，然后还有这一个贫富差距变大，我们看到的是不是就是美国？那而且呢，我们接下来看到刚刚那个大千委员有特别讲到巨额债务，就是第13点。那现在又说要印钞票了，钞票上还要印川普的那个签名，它真正的意涵是什么？它真正的意涵也就是美国又要开始印钞票了。那印钞票其实也就是让整个国家的秩序越来越破败。那这个是我们讲到国家内部，但是如果说我们换成是一个美国现在的，它其实它是自认为是一个帝国啊，帝国什么时候倾颓？那也就是我们看到的啊，第4项这里，也就是财富与政治分歧逐渐扩大。美国是不是现在就在这一个点上？其实不止啊，它有第5个点，财务状况恶化且冲突加剧。